欢迎大家回到《周易概论》的课堂当中。好了，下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二爻，二爻的爻辞叫"直方大，不息无不利"，这我不知道大家注意到没有，在这个坤卦的解释当中啊，事实上没有再出现像乾卦那样非常整齐的这样一种格局，直方大，不息无不利这句话被放在了中间，而且似乎也没有再用引用什么子曰这样的一些言论。那么他是怎么解释的呢？他说："直其正也，方其义也。"直讲的是一个正直的意思，方讲的是一个道义的意思。君子敬义之内，君子用正直的态度对待自己；义以方外，用道义这样一种模式来对待别人。敬义立而德不孤。那么你自然因为你的敬义确立。那么你的道德就不是孤独的，直方大，不息无不利，则不依其所行，不要怀疑自己的行为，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分别从以下的几个方面来讲一下。第一个静强调的是内在，就是还是和这个乾卦当中的这个思路是一致的，就是强调了一个人他的品德提升，他的内在提升取决于自己。取决于自己。因此我们说这个地方我们再次给大家强调，就是在文言也好，易传也好，事实上他对整个当时的这种思想的一个表述，他强调的就是道德修养是一个很个人性的问题。你这个道德修养为人由己，是自己来决定的，不是社会来决定的。那么这是需要大家注意第一个方面。第二个方面就是强调了，好了，那么义是一个社会性的规则，那么义以方外，我们在人和人相处的过程当中就要遵循社会性的规则，所以我们这个地方还是再次给大家强调，就是社会性的规则、契约性的规则和我个人品德性的规则一定要加以区分，你比方说有一些事情，我对这个事情有一个道德性的认识。但是我的这种道德性的认识不能取代社会规范，而我们说我们现实生活当中有的时候出现问题，恰恰就在于我们总是力图以个人的道德判断取代社会的一种契约判断，那么我们说实际上这种意识体现了什么？体现了一种道德绑架，或者说叫唯道德论，就是比方有的时候我们看到一些人不太很好的行为。我们会觉得他这些行为不符合道德规范，因此就要加以警戒。那么加以警戒的这个过程当中，有的时候就很容易用道德去绑架人的某种行为。事实上，比方说在人类社会的发展过程当中，人的这种行为选择是很多样性的，它并不具备唯一性。而且我们说道德问题，往往它恰恰之所以被称之为道德问题，之所以它与法律有所区别，恰恰在于什么？恰恰在于它的不唯一性。你比方说那些真正我们人类社会大家都得到共同认可，都必须遵守的那些行为，大部分已经被我们现在定义为法律行为了。那么因此我们说这个地方需要大家注意，就是在推广义的过程当中，特别是在和别人相处的过程当中，所谓的方。实际上恰恰是要避免用自己的原则去规范别人，尽管我们说这是一种规范，但这种规范强调的是一种外在性的规范，而不是一种个体性的规范。好了，大，刚才我们说了是大人之大那么在前面介绍九五爻的时候，乾卦九五爻的时候已经提到了大人这个地方我们就不多解释了那么最后一点就是什么呢？就是这个习。不息无不利，那么过去的这个习那么有多种解释，但是在这个地方，我个人认为这个所谓的习，它指向的是一个习惯的含义，也就是说，在我们和别人相处的过程当中，就像我刚才所提到的，我的这个道德判断，我的这个价值观念，甚至于我的一种个人习性，往往都决定了我自己的行为。那么很容易的出现一个问题，就是我习惯性的用自己的东西
去衡量别人。但是如果我以我的习惯作为出发点，我对别人的衡量往往就是一种可能是偏颇甚至于是不准确的。好了，为了避免这种情况，所以我们说在生活当中，特别是当我们和别人相处的时候，要强调一种什么，强调了一种换位思考，或者说叫逆向思维啊，也就是说我这种本位思考或者我这种习惯性思维可能会对于事物的判断是不够准确的，可能会对我们发展事物过程当中出现的问题有着一个错误的认识。那么因此我在人与人的交往过程当中，就像我们刚才所提到的啊，就像我们前面课程所提到的，我们如何去实现朋友对我们帮助，那就在于什么，要利用朋友的这样一种思维模式来对我们自身的思维模式去进行一种改造和丰富。好了，我在和别人的相处过程当中，我能够做到换位思考，能够做到从不同的角度，从一个新的角度去认识问题，那么就能够所谓的无不利啊。那么这是需要大家注意的啊，对于不惜无不利的这样一个解释啊，那么这是需要大家注意的。那么第三爻我们来看一下，那么刚才讲了，那么整个坤卦它强调的就是一种顺应式的思维，那么这种顺应式的思维到了三爻当中被非常具象化的表述出来了啊。他说地道也，七道也，辰道也啊，显然这个地方我们说已经把这个伦理化的概念非常明显了，地道还是自然属性，但是七道和辰道已经完全是人伦的一种模式表现了啊。说地道无成而待有终啊，说无成有终强调的什么呢，就是阴在跟随阳去做这个事情的时候，阴在伴随阳去进行发展变化的过程当中的时候啊，那么所取得的任何成绩任何成功最终都要归功于所谓的阳。那么阴以这种无成，以这种做出牺牲的态势来换取最后自己的终点啊，所以我们这个地方把无成有终理解成什么呢，就是我们在名望外在上的一种牺牲换取了内在事情上最后的一种成功啊。这就好像我们说一个团队当中有总有那么几个无名英雄一样啊，那么这些人可能为团队可能为这个事情的发展做出了突出贡献，但最终他们没有因为自己的贡献获得相应的名望和认可啊，那么这是需要大家注意的。所以历史上有一个非常有名的故事啊，是晏婴的故事，说贤名于君，恶名于己。他强调的就是什么，他强调的就是我作为一个被领导者，被领导我应该遵循一种什么样的规则啊。那么历史上的故事是这样的啊，说这个晏婴大家知道是春秋战国时期啊齐国的名相，有一次他回到都城当中，看到一群人在那里辛苦的劳作，然后呢这个劳作的这群人是一群普通老百姓，见到晏丞相回来之后就给晏婴说，说您看你能不能给我带我们向我们的大王求情啊，说我们现在劳作很辛苦啊，能不能就什么呢，在我们这个劳动时间以及这个其他的方面给我们更多的这个优惠啊。那么晏婴可怜这些人就进了宫殿去找到当时的齐王汇报了这个情况，那么齐王呢也感到晏婴说的比较有道理啊，于是乎就下令那么给这些人一些优待。但是很有趣的是晏婴走到这些人面前的时候啊，并没有第一时间宣布这些优待，反而是恶狠狠地将这些人那么进行了训斥啊，认为这些人不好好工作去偷懒啊，那么由另外的官员宣布了这个齐王的这种优待啊。这个宣布齐王优待的这个人就感到很奇怪了啊，他说晏丞相刚才进屋进到宫殿当中去给大王求情的人是你，
那么除了宫殿，现在训斥这些下人的人也是你，说你这个来回的这个角色转换究竟是为了什么？那么晏婴这个地方他说出了一个作为被领导者所需要遵循的原则，啊，他说我如果现在就去说啊，或者我直接宣布大王所给的这个优待的话，啊，这些老百姓会感恩戴德于我，认为是我传达这个信息，然后大王给了他们优待。相反，像现在这样，我怒斥他们一顿，啊，那么你来宣布了大王的这个什么呢？就是消息，反而使得大家觉得什么？好，贤明于君。真正贤良的是我们的君王，恶名于己。这个晏婴这个人不咋地啊，他没有帮我们传达我们的这个想法，反而是作恶于我们啊。所以这样的话呢，我叫待过而必功，我就能够避免我的这个工作取代君王啊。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说，显然文言传认为一个合理的或者说一个优秀的被领导的人，他应该做到两点。第一，上层而下达，那么你要做到一个信息通畅的工作啊，那么对上能够应接上面所给的信息，对下能够准确的向下传递传达相应的信息。待过而必功，那么出现了过错能够勇于承担过错，出现了功劳啊，能够把这个功劳归功于别人啊，或者归功于向上的领导，或者归功于向下的下属啊，反正不是居功自傲啊这样的一个态势啊。所以我们说这是他认为一个比较理想的优秀的被领导者那么所应该遵循的规则啊。那么事实上我们说这样的一个规则或者说这样的一个文字描述有它的时代性在当中啊，但是呢不可否认的是，我们今天在社会发展过程当中，特别是在团队建设过程当中啊，有的时候我们还是应当遵循这样的一些规律啊。因为如果说一个团队当中，那么每个人都想作为主角啊，每个人都想做红花而不去做绿叶的话，那么显然我们说这样的团队是很难取得最终成功的啊。所以我们说在集体事业当中啊，那么集体精神还是应当得到认可啊，不能说我们今天当今社会我们宣传个性自由就意味着我们个体需要完全取代集体啊。事实上我们说个性自由个性自由有它的价值，但是集体主义也有它自身的价值，那么两者的这个价值相互是不能够取代的啊。在这个团队建设和团队发展的过程当中啊，有的时候我们作为一个被领导者也应当遵循相应的规律啊。那么这是需要大家所注意的啊。那么这是我们对于文言的这样一个解读。好，时间的关系，我们今天的课程先讲述到这里，谢谢大家。